祝大家2022年新年快乐。我想有看过淡江大桥跨年烟火的人应该都相当惊艳。能在大桥上放烟火的地方在台湾非常稀少。今天这集比较特别，除了更新淡江大桥的施工进度外，也顺便聊聊关于大桥的烟火。2022年跨年烟火的配置构成主要有三个主炮台和串联整座大桥间距约30公尺的带状小炮台。主烽火台分别位于八里端的 P120 构台、淡水端的 P160 构台和主桥塔的 P130 构台。烟火表演时长长达13分14秒，象征一生一世，因此烟火配置的数量也是很惊人。高空烟火最大口径达30公分，发射高度约310公尺。而目前世界上最大的高空烟火是来自日本的正式池域。正式池域的直径约120公分，重量420公斤，打上高度达800公尺，开花直径也是800公尺，专用的烟火筒就高达 5.2 公尺。如果淡江大桥完工后能请来日本的正式池域，世界上最大的烟火配上世界上最大的单塔斜张桥，一定会是绝佳的世界级台湾行销。目前烟火的释放位置都在施工构台上，未来如果要继续举办大桥烟火，势必要找到适合的释放位置。但仔细看大桥的设计，桥上似乎没有专用的烟火台，像是著名的雪梨大桥烟火，他们就是利用游客攀爬的设施设置烟火。依照目前的大桥设计来看，人行自行车道是最适合的位置，但一旁就是车道，会有火星引燃的风险。曾经有在忠孝桥的人行道设置烟火，就被骂得很惨。烟火就草率的放置路旁，没有保护措施，相当令人汗颜。但若为了释放烟火封闭大桥交管，也不太实际。或许淡江大桥完工后，桥上烟火就会成了绝响。这道题目要来请侯市长多想想。希望淡江大桥完工后，大桥烟火能延续成为世界著名的烟火定番，就如雪梨大桥烟火一样，吸引海外大量的观光游客。不过在那之前，要赶快搞定令人绝望的淡水交通。再来回到工程进度部分，拍摄时间是除夕，难得能拍到工地无人状态。新的一年，主桥塔进度也推进到了下个阶段。58根80公尺深的基桩已经全数打完，目前工作要把之前打入的基桩头全数挖出，然后将桩头的钢筋与桩帽互相箍住。所谓的桩帽就是桥柱与基桩相连的基盘。目前可以看到屋檐内部已经降挖，两旁也搭起临时的阶梯，大约有三层楼高。不过钢管桩中间的间隙填补不完全，所以外水不断的流入，就好像一个大型的按摩浴缸。先前的施工，焊工随着降挖逐步用钢板焊接填缝。
施工时也需配合潮汐。虽然大桥位于淡水河口，潮差高度也是有 1.3 公尺深。新架设的黄色环形钢构是用来抵挡外部水压的支撑，能提升内土开挖后的围堰支撑力。现阶段的降挖可以说是非常的关键，这么大的围堰如果不慎溃堤了，还真的不知道该从何修起。而目前正在漏水的部分看起来应该是无法从内部焊补，可能要从外部填塞止漏。等装帽完成后，200多公尺的主桥塔就会开始上工。再来看巴黎端的桥柱施工，持续按部就班的向上浇筑。进度最快的 P100 桥柱已经可以清楚看出 Y 型的整体轮廓，一旁还多造了一块水泥地坪，并配置了天车。大桥巴黎端的设计都是高架道路，所以这块地坪应该是用来存放物料用。最后回到淡水端，目前四条引道桥面已经施工到最后的水泥完成面，等全部的桥面完成后，会再铺上柏油路面的 AC。机车引道的部分先不施工，可能是考量到后续的施工动线角路的规划，毕竟后续的桥面结块吊运也是相当占空间。OK， 以上就是目前最新的淡江大桥更新，欢迎订阅分享，我们下次见 ，See you。